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美罗，哎，三七，你点好后，你这是在干嘛呢？点好后，要点清楚。好好好，我就是把这头牛卖了。你怎么把牛卖了？哎，等一下，老板，你要对我这个牛好一点哦。我这个牛我喂了一年多的。好好好，不要把它拿去屠宰场里面。好好好。美罗，这不是你最喜欢的牛吗？你怎么把它卖了？因为去年家里出了一点事，然后找别人借了一些钱嘛。今年人家就是那个要娶儿媳妇了嘛，然后就急需用钱，我就把小牛卖了。你欠了别人多少呀？嗯，欠了别人3000多。三千多？嗯。那你这头牛呢？卖了多少？这个牛，我卖了3000块钱。才卖了3000？你这么大个牛，你卖3000不是亏了吗？老板说我这个牛就值3000嘛。不行，我去找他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我反正都卖了，而且我也要继续还人家的钱。人家去年我困难的时候好心好意的借我钱，今年人家儿子要娶媳妇了，那我肯定也要把人家的钱还给人家才行。你这没事，走嘛，我们回去吧。嗯，好吧，那走吧。走嘛。哎，美罗。嗯，你先回去等我一下，我去车里面拿个东西。行吧。行。嗯。老板，老板，你等一下。你等一下，这个牛可不可以不卖呀？你看着玩笑。哎，我跟你说，那个女孩她不想卖了。没这个说话哦。你等我一下嘛，你等我一下。哎，你啥子嘛？那个女孩确实也挺不容易的，她可以。别跟我说这些，我卖了哦。我卖了不久不出来。哎，你等我一下嘛，你等我一下。那我给你钱把它就是赎回去嘛。给好多嘛。你原来是3000买的啊。就3000给我可不可以嘛。可以玩一下。那你说嘛。至少5000。5000。我拿去屠宰的话至少挣2000嘛。那个女儿不是说了呢，不让你去屠宰的。我不管那时候。那帅哥，你等一下，那可不可以3500？那你说嘛，你说一个价。5000呢？少了5000不给。4000，就4000。4000。他已经买了的嘛。他卖了，他不想卖了，现在。对对对对。4000啊。4000。嗯，我这里给你，你数一下，来。4000块钱。乖，走，我们去找美罗。美罗，你那个牛你养了这么久，你舍得卖吗？嗯，舍不得也没办法呀，我欠了人家的钱，那肯定是要还才行的，人家现在出了急事的嘛。哎，你快别干了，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哪里呀？走吧，你跟我走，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我要把这个干了才行。你等一下再回来嘛，等一下再回来干。嗯，那行嘛，走嘛。行，走吧。美罗，我们马上就要到了。你到底要带我去哪里呀？嗯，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哦。来，我们先把眼睛蒙上吧。啊？先把眼睛蒙上。还要把眼睛蒙上吗？对，马上就要到了，来。你搞得这么神秘。你不要害羞呀。来，把眼睛蒙上，走吧。美罗，嗯，我们到了。我数3、2、1，你就转身啊。来，3、2、1，转身。此时你用力踏上，爱的人正在路上。我知他风雨兼程途，今日目无伤。不是，小黄，我不是刚刚卖给那个老板了吗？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呀？因为我会变魔术呀，所以我把他变回来了。不是，我说真的，小黄怎么会在这里呀？我把他赎回来了。你把他赎回来了？对。
不是，我刚刚那个钱我已经给叔叔了，你把他赎回来了，我现在已经没有钱给你了。没事，这是我给你赎回来的。给我赎回来的？对。不行，少华，你看你前面都已经帮了我这么多，小华你还是拿给那个老板吧。嗯，不行，那个老板都已经走了。那也不行啊，你看你前面都帮了我这么多忙，你这样子的话我真的无以为报啊。没事呀，你就收着嘛。不行，那这样子吧，那小华你拿走吧。我拿走？我拿去哪里呀？对不对？要不这样吧，小黄你就替我养着好不好？我替你养。对。你就替我养着吧。我把你养。好。对了，小黄。哎。你到底是做什么的呀？你前面都帮了我这么多忙，今天又把小华赎回来了，你哪里来的那么多钱呀？其实美罗，我是做生意的，我到这边来的主要原因是到这边来考察一下的。对，行吧。那这样子吧，那我们把小华牵回家吧。可以的，我估计他也饿了。把小华牵回家。对，给他喂点吃的。好，走吧。走。走，小华。走走走走，小走了。他怎么回家了？他是不是不认识你了？不是，他见到生人有点怕。啊、行，走吧，小华，走吧。哦，他有点怕我。走。走掉。看不见，听不着，想不成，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。一个人一只狗，一杯酒，一夜，一下子。